他来了，他来了，他接到稿子就来了。大家好，我是祥子。港姐这一个身份，曾经为不少在香港发展的女性提供了很好的敲门砖。有人凭借港姐知名度顺利进入娱乐圈，有人则顺势嫁入豪门。但是也有港姐的命运并不是很顺利，比如95年的港姐冠军杨婉仪。自小在美国长大的杨婉仪，95年参加香港小姐获得冠军。她还在国际华裔小姐比赛中获得友谊小姐的称号，样貌和身材各方面条件可以说都很出色。和不少其他港姐一样，杨婉仪顺势进入 TVB 拍戏。在陈浩民版《封神榜》中的黄颜，以及郭敬安版《悍夫成龙》中的女二号，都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杨婉仪的长相出色，而且有辨识度。虽然在 TVB 期间她并没有受到力捧，但星途还算不错。可惜2003年的时候，杨婉仪决定嫁给前恋马师之子王帅勋。结婚之后，杨婉仪逐渐淡出荧幕。2008年，她索性退出演艺圈，跟着富二代丈夫做生意，过阔太生活。不过杨婉仪的阔太生活并非她想象中幸福。杨婉仪婚后生了一儿一女，不过她也曾被曝产后抑郁，导致身材一度走形。升级阔太的她反而完全没有了之前的美貌和神采。更糟心的是，杨婉仪结婚之后跟着富豪丈夫做过很多生意，但大多失败收场。最严重的那次是做教育行业，也亏了不少钱，到最后还被曝负债千万。杨婉仪不得已将自己当年获得的港姐后官以及在美国的豪宅拿去抵押，从风光的阔太一夜变成一无所有的平民。根据媒体报道，最后杨婉仪带着一对子女回到美国生活，一家三口住在小房子里。杨婉仪则重新做起了教育事业，靠着微薄的薪水养育子女。在这个困难的时期，杨婉仪的丈夫却消失了。杨婉仪和丈夫在社交平台上最近的一次互动已经是去年3月份，至此杨婉仪再没有和她丈夫有互动，而且杨婉仪之后在社交平台发布的状态里面都没有她丈夫的，只有一对子女和自己父母以及日常。虽然杨婉仪夫妻的处境困难，但可以看得出杨婉仪很坚强地在重新生活和照顾子女，但她的丈夫却在这个时候失踪，真的让人不禁感慨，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不过值得安慰的是，杨婉仪的子女非常听话，特别是她16岁的女儿，很谅解母亲担负家庭的辛苦。杨婉仪的女儿还会自己做一些饰品，放到网店上面去卖，补贴家用，也会和妈妈一起拍照做生招牌，是个十分懂事的孩子。有女儿的支持，相信杨婉仪的生活不会太难。虽然从阔太沦为平民，但杨婉仪并没有放弃生活，反而是积极谋求生活，自己重新寻找赚钱的出路来养育一对子女。比起那个失踪的富豪丈夫，她真的坚强也有担当多了。现在的杨婉仪看起来也很适应普通的生活，红光满面，状态看起来很不错。虽然生活曾对她不是很眷顾，但祝福她会越来越好。 And 她走了，她走了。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